约莫半个时辰后，远方天际传来破空之声。先前离去的金甲卫带着2名气息更为浑厚的修士归来，为首者身着银色战甲，面容刚毅，腰间悬挂着刻有神王宫字样的令牌，显然是金甲卫中的统领。四殿主有令，带他入宫。银甲统领声音低沉，目光扫过陈平的伤势，眼中闪过一丝讶异，能以地仙境2品修为硬抗2重界域的天道反噬，还能保住性命，这等韧性实属罕见。2名金甲卫上前，小心翼翼地扶起陈平，架着他的手臂踏上飞行法器，法器化作一道金光，朝着天际疾驰而去。陈平低头望去，只见下方草原如绿色绒毯般铺展开来，远处山峦起伏，仙气浓郁的几乎凝成实质，与6重天的死寂黑暗形成天壤之别。飞行约莫1个时辰后，前方云雾缭绕处渐渐浮现出一座宏伟宫殿的轮廓。宫殿通体由白玉铸成，屋顶覆盖着金色琉璃瓦，在阳光下熠熠生辉，无数神圣符文在宫殿墙壁上流转，散发出镇压万物的威严气息。宫殿四周环绕着9道金色光柱，光柱只插云霄，隐约可见金甲卫在光柱间巡逻，气息森然。那便是神王宫。身旁的金甲卫低声介绍，语气中带着难以掩饰的敬畏。自上古神战之后，神王宫便是8重天的圣地，由4位殿主共同执掌，守护着神殿的传承。法器缓缓降落在神王宫前的广场上，广场中央矗立着一座巨大的雕像，雕像身着地袍，手持权杖，眼神威严地俯瞰着众生，正是上古神殿的始祖。陈平被金甲卫搀扶着走过广场，每一步都踩在刻有符文的白玉地砖上，感受到一股温和的力量包裹着身体，让他的疼痛感又减轻了几分。穿过层层宫门，众人来到一座名为清虚殿的大殿前。此时，一名女子站在殿门前，看到这女子，银甲统领马上停下脚步，对着殿内恭敬行礼：“云秀姑娘，6重天修士陈平已带到，还请禀报4殿主。”陈平看了一眼云秀，顿时欣喜不已，毕竟2人也算是旧相识，云秀还就过他呢。云秀姑娘，别来无恙呀。陈平咧嘴一笑道。看到陈平这样子，云秀有些意外道：“你这实力增长的有些太快了，都已经地仙境2品了。”云秀姑娘说笑了，跟你们比起来，我这实力可不够看。陈平很是惭愧道：“你就不要谦虚了，你的事迹4殿主可是都知道。”云秀一笑，很明显陈平的一举一动其实都在4殿主的监视之下。陈平愣了一下，无奈的一笑，让他进来。殿内传来一道清冷柔和的女声，如同玉石相击，带着莫名的威严。云秀挥了挥手，银甲统领离开，随后带着陈平缓步走入。大殿内部极为宽敞，正中央的高台上摆放着一张白玉座椅，座椅上坐着一位身着淡青色宫装的女子，她看起来不过20许年纪，肌肤胜雪，眉眼如画，周身萦绕着淡淡的青色灵光，虽未释放半分威压，却让人不由自主地心生敬畏。这便是神王宫4殿主灵犀。灵犀的目光落在陈平身上，秀眉微蹙，清澈的眼眸中满是疑惑。他挥手释放出一道青色灵力，笼罩住陈平的身体。片刻后，灵力收回，他的疑惑更甚：你体内经脉断损近半，神魂受法则之力侵蚀，修为仅于地仙境1品。以这样的境界，如何能强行破开6重天与8重天的界域壁垒？要知道，即便是人仙境修士，跨2重境界破界也需借助法器，且九死一生。陈平支撑着身体，对着灵犀深深一揖，声音沙哑却坚定：“回禀4殿主，我并非自愿冒险，实在是6重天已到存亡之际，噬魂尊夺得祭祀宝典，放出10万魔魂，屠戮生灵，神国修士死伤殆尽，兽族部落被灭族，连普通修士都难逃魔掌。我若不闯一闯，6重天千万生灵便再无生机。你的意思是冒死来找我就6重天修士的？”灵犀问道。对，还请4殿主出手帮忙，
诛杀噬魂尊，拯救六重天。陈平点了点头。我为啥要救六重天修士？他们跟我非亲非故，更何况六重天什么呀，也不关我的事呀。林希一笑道。陈平一愣，赶忙说道：四殿主，你乃是神殿四殿主，是神族，而六重天的神国众多修士也都是神族，你不能看着同族之人被那魔魂杀戮吧？哈哈哈！林希笑了起来，神族修士多达亿万，我虽跟着神国同为神族修士，可也并无交情。不管是神国还是我们神殿，只属于神族中的一支微小的势力罢了，我又为何要拼命去救他们呢？林希的话让陈平一时间不知道该说什么好了。他没想到会是这个结果，四殿主会如此回答。看到陈平沉默不语了，林希继续道：好了，先不要说这些了，我们边吃边聊。说完，林希一挥手，云秀就命人送上了一桌子的好菜。陈平看了一眼，发现这些菜肴竟然都是用高级的仙草烹饪。先不说味道，就这些东西对于陈平恢复有着极大的好处。陈平见状也不拒绝，直接坐下就吃。现在他的身体急需要恢复才行。看到陈平的吃相，林希淡淡一笑，很明显这些就是给陈平准备的。你可知那噬魂尊被镇压之前有多厉害吗？林希对着陈平问道。陈平摇了摇头，应该很牛逼。陈平知道噬魂尊被镇压万年之久，而且还是魂体，可即便是这样，实力也十分恐怖，达到人仙境，连吴昊都不是对手。可想而知，噬魂尊被镇压之前，拥有肉身的时候，实力会有多恐怖。林希缓缓跟着陈平讲起了那是魂尊的过往。林希指尖轻扣白玉桌面，目光望向殿外云雾缭绕的天际，语气带着几分悠远。你说他牛逼，倒也不算错，只是这牛逼二字远不足以概括他当年的威势。噬魂尊并非六重天本土魔修，甚至不是八重天修士，他曾是九重天翻手为云覆手为雨的顶级魔主，名号焚天噬魂魔尊。在上古时期，九重天半数疆域都在他的掌控之下。陈平正夹着一片凝露草叶的手猛地一顿，嘴里的灵髓果差点没咽下去。九重天的顶级魔主，他虽不知九重天修士的具体境界划分，却也清楚界域越高，修士实力越强。八重天的人仙境修士放到六重天已是碾压级存在，那能执掌九重天半壁江山的魔修，实力恐怕早已超出他的想象。九重天顶级魔修，陈平放下玉块，声音因震惊而有些发颤。那他为何会被镇压在六重天的雷音观？以他的实力，六重天的修士根本不可能困住他吧？林希端起桌上的玉杯，浅啜一口灵茶，继续说道：这就要说到上古时期的神魔大战了。当年是魂尊修炼的焚天噬魂诀以真化境，能吞噬神魂，炼化仙元。九重天的其他族群修士被他屠戮了近30%，他甚至妄图染指更高维度的力量，在九重天掀起血雨腥风，连当时九重天的神王都被他打成重伤。后来九重天的7大势力联手，集合了100位天仙、1000名人仙巅峰，与他在陨神渊展开决战。那场大战打了整整3年，陨神渊的空间壁垒都被打碎了100余处，7大宗主死了4位，天仙陨落过半，才勉强重创他的肉身。可即便如此，他的神魂依旧强悍，7大宗主拼尽最后神力，也没能将其彻底湮灭。讲到这里，灵犀的眼神多了几分凝重，神魂不灭，便有卷土重来之日。为了永绝后患，剩余的3位宗主耗费自身本源，布下9所封魂阵，将他的神魂强行剥离，镇压在界域壁垒最薄弱的6重天雷音观，并且请9重天数位顶级符师在一口钟上刻下神符。这口钟被称作雷音钟，上面的符文可以镇压噬魂尊。他们本以为6重天仙气稀薄，又有阵法压制，噬魂尊的神魂迟早会被消磨殆尽，却没想到万年过去，雷音钟被盗，噬魂尊突破封印，
连他那些手下也都万年没被磨灭。陈平听得心头一沉，难怪是魂尊仅凭魂体就能拥有人仙境实力，原来当年竟是能与九重天主神抗衡的狠角色。想起赤云魔君就是九重天的大魔头，陈平很想问问这家伙灵犀说的是不是真的，可惜现在赤云魔君就跟死了一样，陈平压根就联系不上他。即便陈平用神识搜遍自己的识海，也找不到赤云魔君的踪迹。如此说来，你不去六重天拯救神国修士，是因为怕那噬魂尊根本打不过他？陈平看着灵犀问道。哈哈哈，你在用激将法？灵犀看着陈平大笑，可惜激将法对我没用。你既然来到了八重天，那就好好在这里养伤，然后待在八重天修炼。只有自己拥有了绝对实力，才是最主要的。六重天的修士跟你也非亲非故，你管那么多做什么？陈平一听，脸色微冷。六重天有无极道长，要知道无极道长可是陈平的救命恩人，而且还是婷儿的师傅。更何况六重天还有胡麻子在，还有紫渊，还有灵月的药王宗等人。陈平怎么可能独自在八重天待着，不管这些人的死活呢？既然你无心相救，那就告辞了。即便是死，我也要返回六重天。陈平说着，起身就要走。看到陈平要走，灵犀手掌轻轻一挥，陈平面前多出一道屏障。陈平无论怎么用力，都没办法穿透。你执意要回六重天，是不是因为六重天有你很多在意的人？比方说那药王宗300多名弟子都被你睡了，还有那神国的幕僚紫渊，好像被你舔过了，也算是你的女人了。是因为这些女人，你才执意要回去的吗？灵犀问道。陈平一听，顿时脸一红道：你是不是偷窥我了？这不是偷窥，我只是想了解你一下而已。没想到你很猛，灵犀笑道。听到灵犀的话，陈平的脸更加的红了。其实被灵犀看到自己跟着药王宗的那些弟子血脉融合倒是没什么，毕竟只是为了修炼。可陈平给紫渊舔就有点太丢人了。看到陈平脸更红了，灵犀笑得更加灿烂起来。你先在神王宫好好休养吧，如果想女人了，可以让云秀陪你，她还是个大姑娘呢。灵犀跟着陈平说道。云秀一听，脸瞬间红了，微微低下头，不过还是偷偷地看了陈平几眼。很明显，陈平的勇猛，云秀也应该偷偷看到过了。不用，六重天的人还在等我，我不能不管他们。陈平摇了摇头，决定还是离开。就你现在的情况，别说帮他们，就算是虚空通道也根本抗不过去了。你好好休养，等你恢复之后，若是可以挡住我一剑，我可以答应你去六重天走一趟。灵犀说道。陈平一听，这才点头答应下来，然后待在神王宫恢复。神王宫的净尘轩灵气浓郁的几乎化为实质，地面铺着能温养神魂的寒玉髓，墙角燃着凝神静气的龙涎香。陈平盘坐在玉床之上，灵犀送来的疗伤丹药化作源源不断的灵力，顺着他受损的经脉缓缓流淌，配合着八重天的精纯灵气，体内的伤势以肉眼可见的速度恢复。3日时光转瞬即逝，当第一缕晨光透过轩窗洒在陈平身上时，他猛地睁开双眼，金色的龙纹在瞳孔中一闪而逝，体内经脉已然修复如初，龙族血脉的力量愈发凝练，修为不仅重回地仙境2品，甚至隐隐有了冲击3品的迹象。他起身握起一旁的斩龙剑，剑身上金光流转，仿佛与他的气息完美呼应，恢复的倒是不慢。灵犀的声音突然在门口响起，他依旧身着淡青色宫装，手中随意拈着一根翠绿的树枝，眼神中带着几分玩味。云秀站在他身后，看到陈平完好如初，眼中闪过一丝欣喜。陈平握紧斩龙剑，对着灵犀拱手，多谢四殿主的疗伤资源，我已准备好了。灵犀轻笑一声，缓步走到净尘轩的空地上，出手吧，记住，只要你的剑能碰到我就算赢。他说着，将树枝横在身前，姿态随意却透着难以言喻的威压。陈平深吸一口气，
体内灵力尽数灌入斩龙剑，金色剑气瞬间暴涨3尺。四店主小心！话音未落，他身形一闪，如离弦之箭般朝着灵犀冲去。斩龙剑带着破空之声劈向他的肩头，这一剑快如闪电，凝聚了他如今全部的力量与速度。可灵犀却只是轻轻侧身，树枝在剑身上轻轻一点，叮的一声轻响，陈平只觉一股柔和却霸道的力量传来，手臂发麻，斩龙剑险些脱手。他借力后退数步，心中满是震惊。灵犀的速度竟快到让他看不清轨迹。不等他站稳，陈平再次出手，剑招变幻莫测，时而如巨龙摆尾横扫千军，时而如灵蛇出洞直刺要害。可无论他的剑势多么凌厉，灵犀总能凭借一根树枝轻松化解，身影如同风中柳絮，始终与他保持着1寸距离。他的剑锋连他的衣角都碰不到，速度太慢，力量太散。灵犀的声音带着淡淡的指点，树枝轻挑，又一次拨开了斩龙剑。你这龙族血脉的力量还没完全发挥出来。陈平咬牙，连续10几招攻出，汗水已浸湿了衣衫。他知道两人实力悬殊，如同天堑，灵犀分明是在戏耍他。情急之下，他突然想起体内潜藏的空间与时间本源，这是他最隐秘的底牌。空间折叠，陈平低喝一声，周身空间微微扭曲，灵犀的身影在他眼中出现了刹那的模糊。他抓住这转瞬即逝的机会，斩龙剑划开一道金色弧线，直刺灵犀心口。可灵犀只是指尖轻弹树枝，一道青色灵光飞出，瞬间震散了扭曲的空间。空间本源倒是不错，可惜掌控太浅。紧接着，陈平又催动时间本源，试图减缓灵犀的动作。周围的气流明显变得滞涩，可灵犀的身影依旧轻盈，树枝如同有了生命般，精准地挡在斩龙剑前。时间之力虚借天道运转，你强行催动只会反噬自身。连续动用本源之力，让陈平气血翻涌。他明白常规手段绝无可能碰到灵犀。看着灵犀从容的模样，一个疯狂的念头在他心中升起，他要赌一次。陈平猛地后退，将龙族血脉、灵力以及仅能掌控的一丝本源之力尽数灌入斩龙剑，剑身发出刺耳的嗡鸣，金色剑气凝聚成一道凝练的龙形，带着毁天灭地的威势朝着灵犀轰去。这一击几乎耗尽了他的全部力量，若是未能奏效，他恐怕会力竭倒地，甚至伤及本源。灵犀眼中闪过一丝讶异，随即轻轻摇头，树枝挥出，青色灵光如瀑布般倾泻而下，瞬间将龙形剑气击溃。就在剑气消散的刹那，陈平借着反冲之力，身形如同断线的风筝般朝着灵犀扑去。斩龙剑上残留的一缕剑气朝着他的衣襟划去，这一下毫无章法，纯粹是孤注一掷的搏命。灵犀显然没料到他会如此拼命，微微一怔。待他反应过来时，那缕金色剑气已擦着他的衣袖划过。吃了一声轻响，淡青色的宫装上被划出一道细微的印痕，丝线随风飘落。灵犀低头看了看衣袖上的痕迹，随即抬头看向力竭倒地大口喘着气的陈平，眼中的玩味退去，多了几分认可，倒是有几分血性，也算你赢了。陈平趴在地上，望着灵犀衣袖上的印痕，露出了虚弱却满足的笑容。他赌对了。云秀，去召集300金甲卫，备好飞行战船。灵犀对着身后的云秀吩咐道，随即走到陈平面前，指尖一道青色灵光注入他体内，先恢复力气，我们这就去6重天。半个时辰后，神王宫广场上，300金甲卫身，着铠甲，手持长枪，整齐列队站在一艘巨大的金色战船前。灵犀一袭青衫立于船头，陈平站在他身旁，看着眼前的阵仗，心中满是激荡。灵犀抬手对着虚空一挥，青色灵力如潮水般涌出，前方的空间竟如同薄纸般被轻易撕开，一道宽敞明亮的通道出现在众人眼前。
通道那头隐约可见六重天的景象，没有紫色的法则电光，没有恐怖的反噬之力，一切都显得如此轻松写意。走吧，灵犀淡淡开口，率先踏入通道。陈平紧随其后。踏入通道的瞬间，他回头望了一眼八重天的方向，心中百感交集。来时他拼尽全力，九死一生才穿过界域壁垒，承受了撕心裂肺的天道反噬。如今灵犀只需随手一挥，便能开辟出安稳的通道。